作词十一郎，作曲张宇，演唱张宇，就是一封世间最美的三行情书。这里是熊猫电台，本期我们一起重温经典歌曲《月亮惹的祸》。这首歌的创作有这样一段往事，当时张宇与妻子十一郎突发奇想，决定在加拿大闪婚，但事后两人面对媒体对于闪婚理由的追问却讲不出原因，正好张宇想起结婚那天的月亮特别圆，于是十一郎亲自写了这首歌，把两人闪婚的原因都归结给了月亮，我承认都是月亮惹的祸，于是这首情歌便诞生了。我承认都是月亮惹的祸，那样的月色太美丽太温柔，才会在刹那之间只想和你一起到白头，都是誓言惹的祸，偏偏是贪如你说来最动人，再怎么心如钢铁也成肉之肉。时至今日，它仍然具有较高的听众基础，并成为 KTV 里的必点曲目。之后由陈慧琳和郑中基改编成男女对唱版，整首歌节奏清新明亮，歌词细腻动人，加上陈慧琳与郑中基的深情对唱，像是一对情侣在争吵，在诉说着爱情中的苦涩与悲欢。请不要爱上我这么一个人，在你字典中一句挥之则去，对我仍过分，让你曾讲的都不可算真，请不要爱上我这么一个人，而其实我太认真，心中很记恨。而英文版 Moonlight 与张宇的原唱相比是完全不同的风格，是一首欢快劲爆的英文摇滚舞曲。如果说张宇是悲情诉说，那么英文版则是声嘶力竭的呐喊。是熊猫电台，感谢你选择与我一起虚度时光，如果有缘我们下次再会。